看看今天这收获怎么样。哈哈哈哈，还挤一挤，哎哎，怎么下边溜了。哈哈哈，哎，这才是男人的加油站，女人的美容院，喜欢吃的扣。大海大，那还一个，那还一个。一两个，这儿大海边儿。发现一个大螃蟹啊，夹它啊，抓出来啊。嘿嘿，往里钻，再跑再跑，嘿嘿嘿，夹夹，嘿，出来了啊。喜欢螃蟹的扣一，大海的扣二。四八梦了，我好想待在家，吹着风扇，看着电视，吃着西瓜，最上好的帅哥，潮流的头发，看都看得我眼花。四八梦了，出差。来吧，亲人们，走在大海边，发现了两对不正经的大海螺，看看看看，他们在干啥呢？啊，这个视频，不管谁给我双击。谁给我评论，我都会给他双击，给他评论六。海边就是海螺多，看看这个拿在手里肉嘟嘟啊！喜欢大海的扣一，喜欢吃海螺的扣二，啥也不喜欢的扣三。又带着窝了啊！一袋子一袋子的掏啊！真带呀，带点了，我操，全是啊，真多呀，一个窝套一袋子，喜欢的料。大爸，昨天有老铁私信问我，你整天吃海螺，抓海螺，抓海螺又吃海螺，你的海螺壳去哪儿了？这不在这儿呢吗？看看，这满地的海螺壳啊！哎，拿回家，咱们哎做个装饰品啊！喜欢的双击口令。兄弟一起醉，不醉咱不归。所有的烦恼融化在酒杯，要问什么最可贵？兄弟的情最贵。整天看热门上灌沙马蟹，沙马蟹啊，今天咱也用鸡蛋灌个发财蟹试试啊，感觉能灌出来的扣个一，灌不出来的扣个二啊，看看，我靠，两个鸡蛋干进去了，没讨着点儿。我看看这海螺啊，海螺这边走，还有啊，这儿还一个，这儿还一个，看见了怎么样，多不多？今天抓了个大牡蛎哈，看这个儿多大，比水瓶还要大哈。这是纯正的野生牡蛎哈，生活在海边这么多年，第一次见过这么大的牡蛎哈。喜欢吃牡蛎的扣一，喜欢大海的扣六。生在了天津卫，嘿，长在了天津卫，嘛都没学会，现在学会了用手抓，一抓就是俩，嘿，一边大呀，原来是亲哥俩哟。直播走起。看看海里边抓个大蘑菇啊，海蘑菇吗？这是，太牛逼了啊！大家知道这是啥吧？刚抓的，在海边啊，咋吃啊？不知道怎么吃啊，大家教一教啊，这怎么吃。永远。
发现一个特大八彩蟹哈，嘿，嘿，这大钳子，多大个，喜欢抓螃蟹的，口令，嘿嘿，来着了，快抓，别让它弄跑了。这马车唱情歌，漂亮的美字儿你别笑我，歌里有风花和雪月，有着喜怒哀乐。